超好笑。我就是说有的评估，我可能以为会，因为我刚刚看他放低，乃文有进步，可是这个球场比较多，对，同时吧，压力线表示啊，没够就没够高，慢慢跑到，我不行啊，要不然就不行哎，他们两个几岁？准备开始第二场，由王源对萧乃文，我是黄伟婷，我是林巧琪。巧琪今天声音有点沙哑，大家见谅。不负责奖品。刚刚第一局是王源拿下来，所以第二局先由王源先发。巧琪，你有对过他们两个吗？比较没有印象，比较没有印象。哦，王源一个失误，但其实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攻击球。哦，好球。这两位选手我觉得都今年都有进步，有，我觉得进步蛮多的，对，他们两位都进步非常非常多。我是在中正杯吗？还是我有点忘了，在台大打的时候碰到王源，那时候打2-1输了他一局。乃文我就很久没有跟他打了，但是我觉得乃文的球风一直都是很拼命，久，他的球点没有到很犀利，但是他的拼劲很够，就是你不管送到哪里，你都会感觉他很拼命的在跑。非常喜欢这个特质。对，所以他是，我觉得他是那个女生界的陈友哲吧。哦，真的吗？对，对。因为他从大概3年前打球，我就有注意到他。因为这个小女生那时候不是很厉害，但是她一直在扑球，有看出来这几球她一直给王源压力，她非常非常拼命，一直跟王源。哦，终于拿下这一分，我觉得是态度很好的球员。然后王源的话是我们第一代国手的女儿。所以他是最应该算第一代国手正式交接交棒的话，就是他。哎，真的，其他应该都不算，都没有，都还没有。对啊，对对对对。然后王源也是今年进步很多，而且他其实打的也没有很久吧。他打的也没有很久吧，也不是从小时候开始。应该说不算是很小时候，不算是很认真练啊。但是很小的时候，对对对，有吗？有打，但是他没有到很认真，看得出来，就是会到球场，因为可能妈妈到球场会跟这样一起玩球。对，好球。然后他这一两年，我觉得是看得出来他很想打，然后想要打得更好。刚刚这一球发球有一点，感觉上有一点插棒，有点比较有中间一点。对，哇，应该先截起了。对，经验好的都会把这些球先截掉。哎，
十五。你刚刚有在这个球场打过吗？你觉得这球场打起来的感觉怎么样？非常的弹，然后很弹，所以你假如你的球夹，你用力打，但是不是平的话，很容易就是 overhead， 所以你一定要想办法抓平的球，就是打平的球，假如你稍微随拍向上带的时候，很容易就 overhead， 虽然你的点很低，声音非常的沙哑，真的辛苦你了，我听了我也是吓一跳。所以这样看起来的话，就是后场球其实不太容易有致命的胜利球嘛，对不对？因为它一下比较会弹。对。不过，但这一球非常漂亮。但是这些前面应该就要先解掉。先打掉了。对，一定要先解。这个要先解。对，好球。又等。对。小球，哎，好球高掉。哇，开出来了。对。乃文一个机会。对。其实刚刚他们在发球截掉，一开始对方发球截掉的时候，他们都截斜线，但是假如截得不够好的话，好的选手很容易就再放一个小球。对，所以应该是要截直线是最好的选择，最安全的，对不对？对，最安全的选择。这球应该也是好球。是不是有进哦？有，像这一球很明显的，他应该是要接小球。王源今天后场的点还不错哎。会觉得乃文稍微等了久了一点，但是其实他的弱点真的就是第一时间你不打掉，你就受迫感很重。好，又是一个小球。好球。王源速反应速度还是比乃文快一点。把放掉。对。好球。哇，我还是有捞到了。阿姨啊，有乃文真的很拼命去救球，他没有轻易在放弃的。对，又有点插棒，先截了，哎呀，好球，小球。对，刚刚那一瞬间好像应该是要放个小球，会比较好选择。哎，哎，好，第二局比赛由王源拿下来。现在第三局准备开始。怎么感觉好像球有一点在乱飞？好球，好球！好球啊！像乃文刚刚这个就是利用反差去做骗对手的一个攻击，他迟疑了一下，再出手。哇，出界了。裁判有喊吗？哦，有裁判喊了。好、
看起来好像乃文的 cross court 反而是得分点，对，但是不够稳定，对，因为他的直线反而被王源都抓得很死，我觉得，就是他已经知道他要打直线了，然后可能直线的品质又没有那么好的时候，很常是，乃文打一个 cross court 得到。反拍的后场，然后王源没有处理好，然后就继续一直给他反拍的后场。把线截掉。对，然后先打。不球。球有一点点懵到啊，查平真的是不小心的。其实两个选手都在反拍做很多的rally， 蛮大的部分都在反拍的部分。打很多反拍啊。对。而且我有发现乃文他在后场转身是慢了一点，哦，这个应该只有 lead， 因为其实击球的时候乃文其实已经退了，对，其实是有空间可以击的，往前，这么高，截掉了，对，哇，结果反而自己。没有把握。其实刚刚乃文他已经创造出第一个机会，但是一旦他又把球打出来，反而转给把机会浪费掉了。对，那个压迫没有一直持续，就可能打了一球好球，后面没有办法打第二球好球，就是对手一个失误，你没有办法打好球出来这样。但是这也是壁球好玩的地方。对，哎呀，出界，出界。只要你，其实我比较欣赏那种像乃文这种，就是一直去拼命救球，因为只要去愿意救球的话，你永远都有翻转下一球的机会。对，没错。而且我觉得这样的特质的球员比较容易战胜。就是比自己实力好的选手，就是比较有机会啦，因为他没有放掉。对，哦，拜拜，完了，拜拜，拜拜，明天见，明天见。两个人看起来都有点累了，其实注意力有点不集中。应该先接。哎呀，一样的问题。应该是 match 五王源。对，应该是比赛结束了。对。好，恭喜王源晋级。来到四强了吧？对，四强。